Hello， 各位观众朋友，大家好，我是纯情小旋风。今天要来跟大家介绍的是这款 B 车暴风勇士。那这款暴风勇士的获取途径是由这个风暴来袭，全民登录送车，累积登录14天就可以获得。那很多新手朋友在刚加入这个游戏的时候，如果有获得这台车，一定会有一个疑问，就是说，如果我有这台 B 车，那我还需要买大家所说的剃刀跟洗衣吗？那这个问题，其实在我试跑完这台暴风勇士之后，我觉得大家可以不用多花点券去购买剃刀，因为我觉得这台车的手感其实非常的好。只是在这台车试跑的途中，我觉得它的数值并没有像图表给的这个样子。那有哪个地方不一样呢？我觉得它的耐撞的部分其实它没有这么的耐撞，但是它的加速度也没有想象中的慢，所以我觉得这台车的图表有点奇怪。那接下来我们来跟大家介绍这台暴风勇士的改装方法。首先我们先看到引擎、传动、燃料以及集气的部分，那这些地方其实都是直线的，所以直接把它加上去就可以了。那涡轮的部分我就选择左边这一条，因为左边这一条除了小喷动力以及最高速度以外，它还有加小喷的时间，而右边的这一条只有加小喷动力、小喷最高速度，但是它没有加到时间。那在这两边都加的情况下，我试跑的结果，我觉得左边跑起来会比较顺手。今天的试跑到这边就要结束了，感谢大家的收看。如果你喜欢我的影片，请记得按赞，记得订阅或分享，谢谢大家。